胸背，胸背，大腿。还有什么？你应该知道我们今天来这边有什么目的吧？当然知道啦。什么目的？你说说看。上次只偷袭我家，这次应该换偷袭他家了吧？他讲出你的名在哪？在哪里？在哪？你不要待在前面，过去。小黑把架，给你们30分钟，去选我们中午要吃的食材。OK， 选到什么我们就吃什么。如果选的糟糕的话，你们就要有惩罚。想让身材变好的人很多，实际付出的人不多。柴米油盐重口味的人很多，饮食调配均衡的人不多。每天辛苦的工作、上课，但你有留一点时间给自己吗？很多人缺少了方法，没有动机去做。很多人不断用想的，但没有用做的。去找到那份驱使你的动力，去找到运动后所带给你的幸福感。对我来说，运动就是挑战自己，不断前进，锻炼意志力。运动后的喘息是新鲜现榨的。当你付出后，一切都将会水到渠成。运动不一定是追求卓越，而是一种自我实现。如果你想要开始改变自己，现在就是最好的时候，一点一点的累积，往自己的目标前进。对我来说，每一天都在最佳状态。运动是为了让我遇见更好的自己。而我准备好了，你呢 ？Get ready, go！ 哇，好像很厉害呢。还好啦。小黑、白白，早安啊！早安啊！早安。教练是超诡异，你自己看。你跟谁学的？放下，不能这样子做哦。为什么？不能这样做很容易受伤。教练，我们好像最近就是做的训练都没有用到器材耶。那我们要怎么使用器材嘞？对啊，像我平常会去健身房，就是额外的时间做自主训练。很好，这样很好。然后我就觉得我做的器材好像没有说动作很标准啊。好，今天就为你们来解答这个问题。像我们一开始啊，记不记得我们都做的训练，像塔巴塔之类的那些动作，我们都是属于比较徒手肌力式的，不会使用到器材的。对，因为在那样的情况下，我们先去了解自己的身体，因为我们很少做运动。在你们来找我之前，其实你们运动其实不多或是不正确。对，虽然有在打球，可是不一定正确。那做事生活久了，可能也不习惯身体的活动了。对，那今天呢，教练就要带你们来学怎么做器材的训练哦。好，太棒了。好，我终于可以做器材了。对，想很久了，是不是？很久了。好，没问题。首先呢，其实训练法很重要，姿势很重要。可是我们先了解训练法开始。像初学者比较建议可以从单组数到多组数，最后再做金字塔的训练。教练，单组数跟多组数要怎么区分？还有那个金字塔又是什么？非常好的问题。像我们一开始啊，如果很少做重量训练的话，我们先拿一个比较轻的哑铃。那当我们拿起一个哑铃之后呢，我们可以举看。假设今天训练的是我们的肱二头肌。那在这样的情况下，我们可能站着做，有几个点需要你们帮忙注意一下。像我们举的时候啊，可能在健身房，你常去嘛？对，有些人举的时候，他们可能会这样子举，对不对？他们会这样子弯腰，跟我刚才做的一样。对，其实那样子就会带动到你别的肌肉，也帮助你在做二头肌，就没办法 focus 在我们的肱二头肌上面。原来。对，所以我们在做这样的动作之前，我们可以先维持一个稳定的站姿。稳定的站姿，我们可以称为一个叫身体中心线，就是所谓的可以看到我的脚踝，到我的膝盖，然后到我的髋关节，到我的肩膀，以及我的耳垂，还有头顶，有一根绳子拉起来，想象一下，一直线以后，我们的站姿会停哦。好，试试看，我看一下你们的动作，很好，来转侧边，我看一下，好，头顶一直线拉起来到你的耳垂。
肩膀、髋关节，好，你的膝盖，放松放松放松，不要耸肩哦，下巴收，眼睛看前面就可以了，很好，这是一个稳定的站姿。来，一样，想象有一根绳子拉起来，眼睛直视前方，下巴收就可以了。想象你的头顶、肩膀、髋关节、膝盖到脚踝内侧，很好，这就是一个稳定的站姿，非常好。可是我们不用站那么僵硬啊，站一个稳定的站姿之后啊，其实我们可以手垂放。假设我们今天是训练的是二头肌、肱二头肌，好，维持稳定的身体中心线，站好以后，我们可以举起来的过程中慢慢的放，举起来的过程中慢慢的放 ，OK。好，那所谓的单组数啊，就是我们举一组就好。假设这一组我们设定为15下，那这个重量是你能够适合举到15下的重量。如果再举到15下、12下以上的话，可能就是训练到我们的比较属于续航力的肌耐力的部分。OK， 那我们先举12下，12到15都可以，啊，保持稳定的站姿。好，15下。停了之后，我们只做一组，一个肌群我们只做一组，这就是单组数。哦。那假如我们今天呢适应了一个这样的一个强度，我们可以，假如我们做12到15下，休息可能30秒或1分钟，那我们再接下来再继续做12到15，再休息30秒，再做12到15，这样是不是就3组了？对，那这就是多组数。好，那在讲金字塔之前，我要先让你们来练习这样的一个动作。好，给你，那小黑请拿一个中间，好，很好，以后非常好，保持一个稳定的站姿，手垂放，好，那我们都以右手为主，先以右手为主，好，小黑换到右手，好，不能做部分啊，好，保持稳定的站姿，眼睛直视前方，下巴收之后，我们稳定住我们的手臂往上，因为这是练肱二头肌，对，所以我们的关节要固定。然后会运用到我们的上手臂和下手臂的关节，对，很好，对。然后我们下去都不用到底，稍微接近以后就拉起来，稍微接近就拉起来。好，对，大概12到15就可以了。什么样的感觉？还好，这个没有很重，所以觉得还蛮轻松的。非常好，你呢？我也是觉得蛮轻松的。好，好，那我们先把哑铃放下来。好，先放下来。好，那像这样的一个动作啊，可能我们现在了解了有训练法，单组数跟多组数都了解了。了解。对，那要怎么去了解我们可以适合拿多少重量？这个你们应该不清楚吧？像是自己量一下，测量一下，就是像我举6公斤，可以再举8公斤，举到不行吧？这样子是比较不 OK 的。那白白你觉得呢？就是可能先试举个10下吧。如果可以在接受范围之内，就用那个重量。还不错，白白的观念其实不错。那我们假设好了，以女生来说，我们可能举刚刚的2公斤可能太轻，那我们可以4到6看看。那在这4到6的过程中，我们去试。好，我们现在举12下了。当我们要再举到第13下或15下以上的时候，举到15下以上觉得很吃力，那就不用，就不适合那个重量。我们抓一个刚刚好8到12下的一个范围，这样就是目前最适合你们自己的一个重量。哦，好，了解。那小黑，请你再拿重一点。好，那白白稍微拿重一点。一样右手吗？好，那这时候我们换到左手边。好，那一样稳定站姿哦。好，左手稳定好以后，好，我们再做12下来，1，好，慢慢放，2。好，在做的时候呢，同时想象你的肌肉在出力，继续，对，好，慢慢放，对，记得你的关节这边手臂一定要固定住，6，对，很好，很好，很好，对，不用达到最底，接近以后我们就慢慢拉，10，很好，好，放下来休息一下，放下，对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小黑，你是不是觉得举完这12下以后，其实差不多了？以你的程度来讲，可能再上去就会比较吃力。还可以接受，还可以接受。如果照我以前的话，我应该会在往上再多举个2公斤吧。
好，那你就可以知道你自己适合什么样的一个重量。对，那白白像刚刚那个重量，应该也是蛮适合你的重量吧？算适合我的重量。对太轻了吧？哪有 OK 啊？再重可能就没办法做。应该要突破一下自己，不是吗？对，一开始先不要这样子，我们先找到自己适合的重量，然后我们维持稳定的运动习惯。可能过1周、2周，我们适应了以后，我们再去增加。哦，好 OK， 好，那再来教你们的是一个金字塔型的一个训练法。教练，金字塔是不是有分正跟反？哎呦，你怎么会这么问呢？我那么聪明。是有分正跟反，可是，一般我们初学的时候，我们比较适合开始从一个正金字塔开始训练。OK， 所谓的正金字塔呢，就像白白刚刚举比较轻的，在我们举比较轻的哑铃的时候，我们也许可以举到20到30下。那20到30下之后呢，我们可能休息1分钟。那我们举下一个比较重的，再举比刚刚举的还要重的。那我们再举差不多，刚刚是到30嘛，那我们这次到15就好，因为比较重。OK， 那做完以后我们再休息1分钟，最后我们再拿稍微再更重的，然后我们可能只做8或是到12，又更少了，可是我们重量又更重，所以有没有发现这个过程中啊，其实就是形成一个金字塔的概念。我们从量多比较轻，对，量少可是变比较重。对，这就很适合我们初学者做的一个正金字塔。所以倒金字塔就是相反吗？对，倒金字塔呢比较适合可能我们比较熟悉重量训练了。那比较熟悉之后，我们可能就先做比较重的，对，重的。组数也不用到很多，可是就是以重为一开始就先做稍微重一点，在我们热身之后再慢慢往上带，比较越来越轻，越来越轻。不过今天先不谈这个，主要就是正金字塔。好，那刚刚呢带你们做二头肌、肱二头肌，只是一个示范。像一般在做重量训练啊，我比较希望你们是可以从大肌群开始。大肌群是指这个吗？胸部？很好，你猜猜看。还有吗？很好啊。还有什么？腹部吗？腹部也是。我只想到大腿。胸的相反是什么？背哦。对，非常好。胸、腹、背、腿这4个是属于大肌群，所以在我们做训练的时候啊，我们可以先考量这4个部位，因为投资报酬率也比较高啊。我们训练大肌群的部位，我们肌肉量带起来了，那相对的我们能代谢的脂肪啊，那些燃烧脂肪也会相对比较多一点。好，那刚刚只是用二头肌、肱二头肌做示范，那我们等一下以胸大肌来做示范哦。好。